早安，现在是我们在苗栗的第二天早上。在燕美术行馆吃完早餐了，然后也在这里休息一下。现在呢，准备要退房，开车去附近的佐野小屋体验蓝蓝体验。要做这个图案，如果你要做图案，它没办法混搭，它一整张就是同一个图案。我想要这个，想要这个，一眼就看中了。OK， 那等一下我教你做这个，它就是螺旋状的图案。好 ，OK， 好，谢谢。材料好。它其实整个应该都是这样，整个这样子。求救了一下老师，老师说如果你做出来的那个螺旋状的白色要多一点的话，你的橡皮筋呢就要绑紧一点，所以他刚刚有帮我加工变了超多条，然后等一下呢就要去帮他染颜色了。
我们刚刚终于做完懒懒了，现在呢要去佐野小馆里面的素食餐厅吃午餐。这里是一楼的房间的样子，我们这一房会睡四个大人的小孩，所以我们会再加两张床，一张床是800。这里是延吉生活，我们下次见。